漂亮，漂亮，漂亮！没了呀。刚才我们那对面有一个。南方哪来的暖气呀、下去老点到，这个老点到。前方有危险！哦，真棒啊，队友，要真棒、最后一个，啊！可以上这个楼，前方有危险！带着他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快点来。这衣服不是坏了吗？对呀，坏了呀。你打小人吧，俺要打小人吧。这衣服是坏了呀。上来，这个衣服打算今年穿完我就丢掉了，里面破了一个洞了，穿了有3、4年了，直接不洗啊！今年穿完直接不洗。哦，看了哟。哦，我操！改唔得送呀，改又唔得送呀吧？哎，怎么都死了呀？没有，我以为那边可以上的。你们不是都打的还剩1个人了吗？你看他装的比较好。你这名字是不是鲨鱼啊？我是啊。那我会不会上抖音？不会啊。我操，牛逼牛逼！我看你那个头像好像就是鲨鱼。你看得到我头像？你大哥的，早知道你是鲨鱼，我就。你是鲨鱼，我才跟你走了。哎。不是，我收低保，我没有找到车呢，我现在跑过来。要把这里一起打一把，等你。还有直播的。不。啊，不打，走吧走吧走吧。打不了呀。你这赢。我退出来了。呜呼呼呼呼！完了，都刷毒了，这怎么办呀？哈哈，这怎么办呀？我第一次打这种情况的，这都刷毒了呀！哈哈，我也不想去收东西了，说真的。谢谢落地成盒送的4个超本卡，谢谢落地成盒，谢谢。唉。对呀，狗奔不需要物资呀。只要不扛毒就好了嘛。哎，来这里搜一波。可惜了，我的队友，可惜了啊！都打倒3个了，最后一个就没打过。不是他们不是说跳 S 绳有人就跑，哎，又干起来了。啊，这野区有没有人啊？我害怕。我不会幻听了吧？怎么能听到脚步了？好吓人啊！哇，谢谢 SAIB 送的521超火，谢谢 SAIB。SAIB TER 怎么念 ？TAR。哎呦，门开过了，看到没有？我就说嘛。走了。唉，这都有人来过。跑过，还不皱。跑过。你们信不信我决赛圈吃鸡？你们信不信？
哇，谢谢蒙润送的10张超本卡，谢谢蒙润，谢谢蒙润，谢谢蒙润。很多人都没有玩明白这个游戏。存活下来是核心，好吧？我现在活着，就有10000种可能，我就有机会失忆，就在这里。真的很多人连这个游戏都没有玩明白，我感觉。但是可能第一把，我现在动的都瑟瑟发抖。第一把能不能有手感？谢谢游泳运动员送的5张超本卡，谢谢游泳运动员，谢谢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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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在最后的梦里，我往前一退后。我第一把匹配的时候，匹到一个认识我的，我直接退了。他叫了我一声鲨鱼，我直接退了。然后匹，这是第2把。哪个亏屏？哦，那我好想被亏屏呢。我好想被亏呀！我现在都0杀。他怎么知道是我？怎么知道我是鲨鱼？怎么知道鲨鱼在跟他同一把？我操！迷宫楼有人！我的 fuck！ 我操！老子真的去哪有人？去那个野区门是开着的，到这个边上的迷宫楼，我的家伙，有人！我看到没有？你们看到没有？透过那个窗户看到他了吧？赶紧跑！我的妈呀！我要不是手无寸铁，我这不然我绝对把他杀了。狗在圈边的能有什么操作？砍瓜切菜吊打他。要不是我手无寸铁，不然真的吊打他。人机个毛啊！人机，人丫呢？人机穿那个衣服，赶紧往山上跑！我在空地上跑的话，他待会儿刚好开车过来，我就死定了。赶紧跑！然后我就开麦，我是鲨鱼，别打！我是鲨鱼。然后他就会放过我，然后结果他是我粉丝，他把装备都给我了，人还让我杀掉，他说鲨鱼给你来一个人头。山洞也被收了，没关系，我看一下。看一眼。落地跑了10分钟的步，跑了10分钟。跑步、开船、游泳，锻炼身体。哎，没收过 ，nice， 有枪了。现在我需要武器，起码有一战之力了啊！nice， 好，现在起码我有枪了，就没有那么怕了。但是我得找个车，但是没有车。这就很难受。那我往前跑的话，可能还会遇到。哎，待会这里有那个的，还可以。标点那地方有刷车。
哟，被收了，还感觉到有点卡。我的妈呀！哇哇哇！我的这三蹦子，你看，哎，他停了，可以赢波，可以赢波！兄弟们要发财！这家伙是刚刚那个人，知道吧？就刚刚那野区那个，我一说只能把他带走，他的话直播发了。要发呀！我操！我操！真是他妈冤家路窄。看到他，看到他。别急，贴近他！哎呦我操！等他开摩托车啊，他摩托车在里面，他死定了，他死定了！操你的！我操，牛逼！关键时刻不拉胯，我的枪法是。收一城不如赢一人。哦，宝贝，哦，宝贝，宝贝，你别哭。哈哈哈，我让你赢，我让你赢，不是我让你狗，我让你狗，你没有赢，你在狗，但是你在狗。往毒外走，反向跑毒。我操！哎呦，哎呦！看到没有，装备不就来了吗？收东西我就收了一个洞，就捡了一把枪，装备不就来了吗？不需要太肥啊，只要把关键人物给杀了，就像吃鸡一样，把最后一个人把关键人物给杀了，就对了。不是吧？刚刚一个人也让我卡了吗？我刚刚就是顿了一下，难道就是因为他一个人吗？我操，轮胎卸了，素质好差！我操，这轮胎全卸了。素质差的人，这胎也卸了，我去，你可真行！哇，你真行！哇，你真行！你是真的行，没人比你行了，你是真的行。老子服了。说实话，这个轿车还能开，卸了2个轮胎而已。他前轮没有，前轮还有1个都能开。嗨呀，还是弟弟了呀你！